为了要鼓励更较侪人投入台语歌的创作，高雄和台南的文学馆拢有举办台语流行歌加台语念歌的创作营队，透过3天2夜课程创作台语歌曲，用表演的方式来呈现，也了解到母语的文化。点点步，古早是好夜觉，要嫁娶就来这拍阵马。 学员用唱的方式来唱出高雄现代历史，上课才半天时间就开始创作歌曲。参加台语流行音乐创作营队学员当中30多人，分做6队，因有人是导演，有人是业务学生等等。虽然无一定会晓写歌，不过大家对台语拢真有认识。因爱伫3天课程当中完成一首台语流行歌。嘛，这现代的环境，足侪少年人其实嘛想要讲台语，但是外部的人，大家拢讲华语的时阵，佫有一部分的人会来讲你台语讲了无好、无认同安尼，其实这环境真痛苦。对于这个歌曲来讲，吼是一个学台语一个真重要的一个学习的一个方式啦安尼。这摆台语流行音乐创作课程，先为台语歌历史演变开始了解，嘛互学员知影传统乐器北管是要安怎加入台语歌的创作。营队并无限制主题，也是歌曲风格。学员嘛是来自无同世代，大家做伙发挥创意，完成歌曲。希望讲就是透过2摆的营队，台语流行歌，佮有念歌的2个营队，来甲即马无同世代的学生学员做伙来学习，安怎来创作流行歌，安怎来创作念歌。今年毋但伫高雄文学馆有台语流行歌创作营队，伫台湾文学馆嘛有台语念歌营队。主办单位希望学员毋但特别创作，嘛爱大声唱出来，大家用音乐来交流，来做出新世代的台湾歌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